哎呦，这玩意儿真的是满满的生物感呀！银辉作为承载了一代代国人美好童年回忆的玩具品牌，它旗下的作品究竟能有怎样的表现呢？咱们今天就来一起看一下由它推出的这套魔动兽球系列。我们手上可以看到，这包装是被设计成了不知道是篮球还是铝球的机械蛋蛋，拔出上面的结缘条呢，它还会触发栩栩如生的声光效果。这时候我们来个碎蛋行动，拆开它的包装就能得到其本体的零件，然后我们来走个像我这种天才帅逼级选手直接不用看说明书的简单拼装流程，就能在其各色各样丰富的生物造型之中呢得到其中之一。而这完成品的形象呢是在有着血肉之躯生物特征的同时又整上了一手机械飞身，这点缀上其各不相同的科技感印花呢是颇有一股赛博朋克的味道。此外，我们从这写着中文的金色蛋蛋之中开出的款式呢，则是以咱左青龙右白虎上朱雀下玄武四大神兽为主题，并在其外壳跟眼睛上点缀上不同的国风印花来构建成的国潮款式。当然小孩子才做选择，像我这样成熟的帅逼自然是我全都要。接着玩法方面呢，除去摆弄其身上的多处可动球关，咱们还可以来按动按钮触发它的联动效果。那这时它们就会动起眼睛跟嘴巴，并发出野兽般叽叽喳喳的音效，其栩栩如生的表现效果是完全可以拿去吓吓家里人当个闹铃。此外呢，这边还有超大号的魔动球啊，作为成熟的玩具，它甚至学会了自己走路。当然，这小号款中呢，也有这样拥有夜光外骨骼的家伙呢，在黑夜之中的表现是相当酷炫。最后，我们不但可以用附属的贴纸来为自己的兽球增加几分质感跟个性，还可以利用它这完全通用的零件呢，来组装出属于自己的魔动兽球。好了，总的来看呢，这银辉是依旧水平在线，整套玩具都非常推荐。咱们呢也就下期视频再见。